大家好，我是老莫，谢谢大家的观看和关注。今天这个视频要跟大家分享的是面粉的辨别方法，因为很多朋友在选择面粉的时候根本分不清它是什么样的筋性。今天就跟大家分享三种简单的办法，让咱们在购买面粉的时候不至于买错，每次都能选到合适的面粉。这是我买的三种面粉，这边是高筋，中间是中筋，边上是低筋。先说高筋粉，高筋粉首先从颜色上辨别，它是有点微微的发黄，像这样的颜色。第二个方法，用手去抓，咱们抓一把，直接捏紧。如果说它能成这样的团儿，就说明它是高筋粉，筋性比较高，它容易成团。第三个方法，可以看一下包装袋上面蛋白质的含量，从 10.5 往上都是高筋粉，一直到14 ,14 是特高筋。第二是中筋粉，中筋粉它的颜色比高筋粉要白一点，呈乳白色，咱们用手抓一下呢，松开它很容易散开，因为它的筋性适中，它不容易成团。第三个也是要看一下蛋白质的含量，如果它蛋白质含量10往下到8这个范围内都是中筋粉，它适合做一些包子啊、饺子啊这一类的面食。高筋粉就比较适合做一些面条啊，或者是老面包啊这一类的。第三个是低筋粉，低筋粉的颜色比上两种面粉更白，咱们用手去触摸它比较滑，咱们捏一下呢，根本捏不成团，特别惨，特别散。低筋粉的蛋白质含量比较低，所以它难成团，它一般控制在7、8这两个数字之内。把三个画面放到一起，大家能够清晰的辨别。低筋粉用到最多的地方就是烤蛋糕，咱们做蛋糕胚的时候就用这种低筋粉，因为它没有筋性，更容易蓬松。做任何一样面食，选择不同的面粉，体现出来的筋道还有口感是不一样的，所以要选择对的面粉，才能达到咱们想要做出来的效果。所以咱们在选择面粉的时候呢，就用这三种方法去辨别，就能很轻松的去识别出咱们需要的面粉，买的时候呢，也不至于出现一些买错的情况。这三种是咱们比较常用的一些面粉，当然市面上还有其他的一些面粉有特定的作用，所以咱们在选择面粉的时候，一般就用这三种方法都能识别出咱们需要的面粉，这一点大家要知道。视频就到这里，再次感谢大家的长期支持和关注。如果您喜欢这个视频，记得转发出去。如果有什么想法，也可以在下方留言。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